台北市联合医院日前有确诊民众在排队领药的时候，遇上了一名想要插队的妇人，两个人因此爆发了口角。但是没有想到，这名妇人眼看讲不过对方，竟然就拉下口罩，朝民众的脸上狂咳。对此呢，台北市卫生局也回应了，根据《传染病防治法》第62条的规定，明知道自己罹患了传染病，不遵守机关的指示，导致传染他人，是可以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，或者是50万元以下罚金。一转身拉下口罩就往民众身上狂咳，让对方好傻眼，因为明明是妇人先插队，还这么理直气壮，赶紧拿起手机搜证。你们要继续讲吗？反正你们就是插队啊！什么叫插队？没有插队吗？你们刚刚就是离开啊！双方你言我语，争论不休。而事情就发生在台北市联合医院中心院区5月4号中午，当时确诊者全都乖乖站在原地排队等候领药，但没想到这时一名确诊的孙姓妇人途中离开队伍，也没事先告知排在后方的民众。过没几分钟后，妇人若无其事的归队，只不过让后方的陈小姐气不过的是，对方竟然还态度嚣张。本来讲说他咳嗽去旁边，然后又改口说他去丢痰，就跟我讲说，难道我要在这边咳嗽吗？可是我们这一排都是确诊者，当下他激动的那个一瞬间就转过来拉下口罩。如今全台疫情严峻，妇人这样的脱序行为，难道真的无法可罚吗？但我们的国民素质都相当的不错了哈，像这个真的是相当的不可取，也不鼓励。根据传染病防治法，还是会有3000到15000不等的罚款产生，相关的权责单位来裁罚。北市疫情热区，确诊数屡屡创新高，民众不止筛检要排，确诊领药也要排，真的难免发生摩擦，也叫百姓看着这长长人龙，好心酸。记者对允志周瑜采访报道。